今天港股又反包了吧？昨天的冲高回落又何必去担忧呢？整体来讲呢，现在 A 股的行情也越来越清晰了，大家的牛市思维又开始回来了。所以我一直在讲不要随着短期的波动而去进行一个波动。今天呢，我们就不讲行情了，今天我们出一期中华有为的新的视频，主要来给大家揭秘一下为何我们最近听不到任何的利空小作文，甚至鹰酱的媒体，包括高盛包括摩根士丹利包括 BBC 都在唱多中国的根本性的原因，也映照一下我们之前的一个观点。这事儿还得从董王上台之日说起。董王上台的时候，我们专门出了视频跟大家讲，不要过多的忧虑，因为这是我们的老朋友，他更多的是确定性，更何况乎还有马大人在呢。现在回头来看，马大人在董王的团队里边的重要性不言而喻了吧？跟我们当初的观点是完全一致的，大家现在也都认可了吧？那么在去年12月份之前，我们有很多的小作文满天飞，都在唱空熊猫，包括什么某消说因为 GDP 所以我们的股指就没有上涨空间了，包括摩根士丹利的闭门会议被透露了，当时我们也出了很多视频跟大家去做了辟谣。我们说他们现在已经把这种东西当做了一种博弈的工具，但是回到今年，我们发现这些小作文都不见了，曾经唱空熊猫的人都开始积极唱多了。我们在1月13号的时候就跟大家说，一定要关注我们官媒人民日报的文章，熊猫和鹰酱的关系呢会有微妙的变化，现在也都得到印证了。但是根本性的原因大家知道是为什么吗？我们在这儿呢给大家去讲一讲。大家也都知道，最近呢马大人拿着尚方宝剑一直在大杀四方，给鹰酱的各个部门进行一个裁员。有一个部门最近就裁到了，它就是鹰酱的国际开发署。这个开发署的主要功能是什么呢？就是给全球各地的 NGO 组织拨付钱款，少的几万美元，多的上千万美元。这个部门原来有1万多人，现在呢也被裁到了仅有不足300人，开支呢也是大量的一个削减。当初呢这个开发署呢会给鹰酱的各个主流媒体发放资金，用来抹黑熊猫。最近呢这些资金也都不发放了。人是逐利性的一个动物，既然你都不发放资金了，我又何必再费心费力的去做原来的事情呢？甚至很多公知也都不发声了，这个大家也都知道。国内的某些大 V 是不是最近也都没有更新了？甚至最恐怖的是什么？ BBC 出了一个视频，叫做中国制造2025，有同学呢可以去看一看这个视频，里面一改曾经描述中国的空气不香甜荒沙满天飞污染严重产业落后，这一次描述的可是有什么航天量子科技DeepSeek 等等等等，说我们熊猫在科技上多个领域已经领先了鹰酱。这种反差之大，原因是什么呢？就是因为他们在逼宫，用这种唱多我们熊猫来逼迫董王裁员的这样的一种决定。这个就是我们之前跟大家所说的，我说董王上台之后，他的精力不是对外，而是对内。现在也都印证了吧，两股势力的博弈，尤其是利益之间的博弈，已经到了白热化的阶段。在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发现，整个鹰酱王朝不会以个人意志为转移的去做一个改变，因为他们放弃了自身的国家利益，而重视了自己的个人利益进行搏斗。显然这个结果就是螳螂捕蝉，麻雀在后，鹬蚌相争，渔翁得利。大家说是不是这样一个道理？青铜的战车不会因为换掉一个现代的轮子就会变得更强，所以说一个王朝的命运也不会因为某个人就能够去逆转整个王朝的趋势。这就像一个4匹受精的马车，光靠车夫的力量是没有办法逆转的。我之前也跟大家说过，鹰酱和熊猫的关系是此消彼长的关系，两者从长远利益的角度来看，矛盾不可调和。所以鹰酱方面的问题当然是有利于我们的，有利于世界更加客观而正确的认识我们，有利于修正人们对于熊猫错误的认知。所以说港股的外资才会疯狂的流入。
之前跟大家去讲外资会流入香港，以前你不相信，现在你看到了吧？所以说我们经常有一句话叫做因为相信所以看见，而相信来自于什么呢？来自于我们对于世界更加客观、正确、全面的认知，来自于对于未来确定性的判断，来自于我们的自信。也就是说，我们本身的国家综合实力就在欣欣向荣的路途之中。具备了这3点，无论他人怎么抹黑，无论行情怎么波动，我们都有信心，今年行情会更进一步。去年我们经历了潜龙勿用和见龙在天的行情，今年我们将会进入替龙无救的阶段，所以好好去珍惜春节播种的时刻，在未来的秋天，我们一起收获财富。只能看到 K 线变化的投资人呢，是下者在编；深入到行业和各个领域的投资人呢，叫做中者在脚。能够关注全球局势变化、社会变迁的人，才是上者在中，才能够看到更远的未来，获得巨大的财富。您说是不是这样的一个道理？所以我们才有中华有为这样的一个栏目，通过带领大家站在更高的视角去看待世界未来的发展，看待经济的发展，看待股市的发展，从而能让我们在理性思考、快乐投资的过程当中，在未来获得巨大的财富。100年未有之变局是属于中国的，100年未有之变局的红利必将是属于我们坚信的股民的。觉得讲的有道理的同学，帮忙点点关注，点点赞，我们下期再见。